姑娘，你现在已不是一如往常，为了生活穿上厚厚的伪装，变得不再倔强，学会了坚强，也不像从前那样。这玩意真有这么好用？走，拿货！勇敢，我的朋友。东西拿回来了，开测。它这个是折叠的，我们先把它给打开。OK 了，袜子还有几条内裤啊，我们给它放进去。好，搞点水。这怎么搞水？搞水有点麻烦呀。我们还是从卫生间啊给它接点水过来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它这边有个按钮啊，长按。OK 了，启动。这咋回事？这几双袜子、几条内裤你就不行了？这太弱了呀！我们给它拿出来一点啊。好，这样可以了。我们给它倒上点洗衣液啊。10分钟过后，我们过来看结果。Later， 时间已经到了，我们来给它水放掉。它这里有个小孔啊，来，我们来放水。这个速度也太慢了吧！哎呦，我们还是直接倒吧，耽误时间呀。可以了，我们再来试一下它的沥水功能啊，看效果咋样？长按 ，OK 了，转了，怎么甩出来了这 ？OK 了，我们来看看效果，看沥水的效果怎么样？不如我手挤得干净。中洗牙测完了，我用3个太来总结一下：太麻烦、太垃圾、太不中用了，纯智商税，谁买谁上当。